德棒球场因为场地问题已经停用3冬多，市政府讲整顿了后，上紧今年8月正式完工对外开放。高雄一大回收场环境垃圾生水处，互人罚71届，要是无改善，卫生局限期清河康，也要求地主结束造地契约。7个辽国人去石洞上面乌金马煞，因为土石流转掉伫内底，但救援团队已经救出5个人，也阁有2个失联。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28日中昼新闻，我是麦尚莹。先来看这新竹棒球场是开12亿来改建，不过说因为这场地问题已经停用3冬多的时间。即卖市政府对外公布广播前呢已经完成画图啊，过来是准备用这人工的草坡。那照这进度来看，上紧伫今年8月就当正式完工对外开放。11月到1月之间来做一个主要开挖，那开始的清运废弃物是从1月中到3月中。透过记者会向外界说明棒球场过去这段时间的进度。新竹棒球场因为场地问题停用到今已经3年多，新竹市政府进行改善，经过开挖、画图等等工程，打算今年8月会当完工。在7月底的时候会完成整个人工草场的铺设的一个作业。那同时呢，我们红土区也会开始做投手丘跟本垒。预计在8月甚至于9月的时候呢，就可以完工来。启动这样的一个球场的一个使用哦。近期的一个规划里头来讲，我们会先以3级棒球，甚至于这个成棒的一个比赛呢，来作为我们启用之后的一个安排。不过有议员指出，民众真无简单在等到棒球场重新开放，不过按照目前市府规划，还阁等几年再去找职业球队合作，也就是讲，新竹市民这2当无法度伫新竹看到职业棒球比赛。未来这个2、3年之后呢，才会来跟职业球团来洽谈合作，等于几乎可以确定哦，明后年还是没有办法在新竹看到职棒赛事。我想这完全无法让大家接受。我认为哦，市府在确认新竹棒球场场地无虞之后呢，就应该积极跟中职来洽谈哦，职棒赛事。市府回应主要是因为球场才拄完工，确认场地完全无问题了，再当正式举行比赛，一切拢是以球员安全做上重要的考量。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来看咧，中环呢是标出有警察伫咧侦办毒品案的时，去涉嫌性侵一个未成年的查某嫌疑人。经过调查，确定是有影，因为这女方才16岁尔尔，即马专案是照妨害性自主的罪嫌，移送中华地检署侦办。中华警分局一位姓吴的警察，互人指控涉嫌性侵一位16岁的女性嫌疑人。关警局经过调查，表示双方确实有发生性行为，专案依照妨害性自主罪嫌，移送中华地检署侦办。有关民众报案称遭远警妨害性自主案件，本分局获报后立即主动呈报警察局查办，并报请地检署检察官指挥侦办。案经调查。涉案员警侦办案件与当事人有不当行为，即依相关人事法令报请警察局予以汰除。警方表示，这位姓吴的员警在侦办一件毒品案的时阵，涉嫌伫前方车性侵一位未成年的女性嫌疑人。方指控的警察讲，因是合意的性行为，但是方性侵的女性事后去病院验伤提告。中华警分局受理了后，随向中华地检署呈报，针对前方车进行采证。本局彰化分局员警于侦办刑案期间，与当事人发生性行为，依警察人员人事条例予以免职，分局长自行处分，并追究相关人员考监不周责任。中华关警局强调，已经甲涉案姓吴的关警记2大告免职，目前由警政署审核中。相关人员因为监督疏失，分别受到记告、新界处分。目前专案已经移送中华地检署，由检察官调查厘清真相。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高雄前镇区是来出现今年全国头一个本土天狗热的病例，即卖卫生局已经加强稽查，其中是伫咧中孝里呢，看到一搭回收场，毋但这环境是真垃圾，而且生水池搁长堤来占人的道路。自2021年到今呢，已经互人罚71届啊，要是无即个改善状况。卫生局除了是限期爱清河康以外，也要求地主爱结束即个租地契约。哎呀，你唔通搁再来我走，拜托拜托。
高雄前镇这搭果不商业者看拜托阿桑卖个扣来卖啊，因为前镇出现今年全国头一个本土的天狗节，卫生局这阵啊当咧加强警戒区的环境清消，果不商煞登记甲回收的物件对内底蹲甲车路来，市府二七来遮联合稽查，才拄甲路边的粪扫清刷，隔工又搁蹲甲贵四家。当地里长讲，这搭果不商甲土地银行甲国有财产署租地，尚无开40年啊，钱要趁环境经济拢无被注重，盲虫鸟鼠啊一大堆，互大家拢真困扰。老鼠在它的附近周遭，大的像小猫一样那么的大，好，然后他们的隔壁栋大楼，整栋公寓都是老鼠，你叫人家怎么生活？这只老鼠讲过我来讲，不要看，唔得收嘅，结果无收袂杀。业者讲已经按算要退休啊，嘛一直有咧改善环境。不过卫生局表示，自2001年起，包括环境垃圾占用道路等等的问题，拢总对果不商开发71届，也是犯禁。因为天狗节的疫情，佮加上周边监测到的蚊子风险，比112年疫情期间更加严重。卫生局这回除了限期业者清消以外，嘛爱地主、土地银行重机契约。他们是说回去会跟总公司协调啦，我们是说没有协调的余地啦，就是马上要处理了，不然我们就是连续开罚。要求相关场域48小时之内完成环境整顿，并同步启动高密度的稽查工作，依法连续重罚，必要时将强制清空。除了果不商的部分以外，附近2地国有财产署租予人的土地，嘛因为环境垃圾，和卫生局要求48点钟内爱处理好势。国有财产署表示，行为人若无处理，因会强制清掉。记者柯家族杨高永昌报道。嘉义县有家长呢，伫咧网络刊文讲，伊的囡仔伫咧坐校车的时，因为腹肚无爽快，想要便所，结果这个运将呢，煞半路甲放伫咧较压贴的所在，而且车阁随驶走。家长是认为讲，这学校应该就要有应变的流程，无应该放一个这个国中的查某囡仔甲放伫咧路边。若真出代志，安尼到底是谁要来负责？嘉义县的加54乡道，连接6家乡甲新港乡，平常时啊会为遮过车无几台。嘉义县有各种大包的校车，就是予身体无爽快的学生囡仔家己伫遮来落车，车随驶走，家长是事后家己找着囡仔才返去厝，这毋但引起家长的不满，嘛伫网络社群平台来发文，希望相关单位会当重视。家长咧讲这车足危险的，无人啦。你唔知？这好高要无爱。你若听到咩啊？今日去跳好厉害的。他其实有先询问他要不要到下一站再下车，那。学生说不用，他想要马上就下车，而且他会联络家长来载送，所以司机就是误判情势。家长认为，虽然是囡仔家己经落车的所在，但是学校应该爱有相关的处理流程，哪会当予一个各种1年的查某囡仔家己来做判断？落车的所在遮偏僻，若是发生危险，也是身体有啥物状况，根本无人会当伫第一时间来做处理。就是在当天马上请老板跟所有的司机来说明，那以因应这样的状况，以后不可以再发生。那我们也会进行后续的相关的 SOP 流程。司机对于就是学生的这个请求，可能处置有一些不当，那我们第一时间已经请督学进到学校去了解。那针对厂商如果有一些疏失的部分，也会进行追究责任。嘉义县教育处表示，学校第一时间就向家长来回实例，嘛有针对所有司机做相关的教育。教育处刷来会针对有校车接送的学校进行相关流程的检查甲检讨，希望同款的代志袂再发生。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经济消息来看，即马国际油价呢是大降价，这美国三大指数也来创新高，所以带动台股呢今仔日盘中是咧要冲起到45000点。看台股台积电这早盘也起60块，上悬呢是来到2360块，搁再创新高价纪录。台股早盘呢是冲起到44954点，分析师是表示讲，今年5月到今呢，这台股已经起5300点啊，主要是这电脑甲科技业的带动。另外，飞达公司的这个执行长黄仁勋有计下暗是会请台湾供应链等等的代表来食饭，包括着台积电、广达甲鸿海等等的董事长拢会来。黄仁勋也讲，这台厂呢后半冬应该会愈无用。即马因应着即个少子化的问题，总统赖清德是提出人口对策的战略，包括这0到18岁呢，逐个月拢会当领着5000块等等。也毋过即马在亚煞即期讲，这相关的经费到底要对倒来咧？卫福部长赵宗良伊是强调讲，这成长津贴呢是会编起到116年公务预算，用这给付行政的方式。初期的目标呢是希望讲这婴仔出世率会当甲 Q 悬转来。
因应小资女化的问题，总统大清特提出人口对策新战略18项措施，包括0到18岁每一个人每一个月领5000块的成长津贴，育婴留一天薪的加钱，绿色离校发展的校号等等。国民党立委虽然正乐观看待政府愿意对南亚进行的主张，提出相关的政策，也毋过嘛质疑这财源要为倒位来。如果是中央开支票，由地方买单，现在该做的一些相关的补助啊，还东卡西卡的话，我想这样也就不好了。中央开的支票，国民党执政的县市他才不跟你买单呢。我们也期待在野党的朋友，钱从哪里来的部分呢，好好去提出拷问。采取这个给付行政的方式，编列在明年的这个预算公务预算里面，那么来实施。赵宗良强调，相关的预算编列嘛是要经过立法院的审查程序，嘛讲到出生率下降，伫咧 OECD 国家拢是同款的趋势。希望政策推动了后，出生率会当转去到原来的趋势，甚至平盘。若国民党团总调鲍坤奇是发声，生一体会使免费带下体30档，若生2体会使带规4人。内政部回应，安尼恐惊会去克制掉其他有需要的家庭。社会住宅是有社会公益。那目前社会住宅都是只租不卖，30年的部分的话，反而会排挤其他有婚育需求跟少子化需求的其他家庭。那么政府要推动延长育儿留停的津贴，也佫有育儿家庭缩短工时等等的政策，工商界认为安尼无现实，强调部分专业的职位要找人来插班，真正是无简单。员工嘛无一定有意愿增加工作量，恐惊会增加企业无形的成本。民进党立委范云强调，劳动部会有规划相关的补助，嘛会有配套措施来减少企业的财务负担，也佫有找人的困难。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这社会救助法呢，已经予行政院来列入优先的法案，也毋过目前这修法的时程是安尼直拖落，因为这个申请救助的程序是真复杂，而且规定呢嘛真严格，互一寡弱势族群是定安尼请无救助的。有民间团体是呼吁这政院呢，就要赶紧来推进这个修法的程序。民间团体代表伫行政院官员的小鬼仔壳搬行动局，提布鲁啊上定社会救助法修法进度一拖再拖，方认为是社会安全的上尾一条红线的社救法。目前有案有无合理的户籍要求，致使离婚或者是离家真久需要救助的民众，因为其他出来人有案有工课，无法度来申请补助。20-30年没有联络的家人，把他们的收入跟资产整个合并计算。这其实就是无形中把国家应该要照顾这些贫困者的责任丢到已经实质上已经瓦解的家庭的身上。社会救助法内底人职合一的规定，嘛，互民间团体批评伤过古板。弱势民众若户籍地甲徛的所在无同，或者是伫外口税厝，厝头家无愿意互因入境，卖地书领袂到租金补助，艰苦生活。弱势者他们其实是付完了租金之后，他们就没钱吃饭的状况。民团来到立法院群现楼头前，呼吁行政院赶紧提出版本，立法院赶紧排审。维权委员会调委民进党立委林月琴讲，现行社救法无法度真正保障弱势，对国内散车的人口数嘛有结果。我们只有58万的低收、中低收，可是日韩的话大占15%，台湾占2.5%。如果以日韩的算法的话，我们应该258万。所以我们那200万人口是没有办法得到协助的。行政院捌表示，社会救助法主要是对食头路条件较不利的人放零工作能力甲工作收入的认定，佮加强脱贫机制。26卫福部长赵宗良伫院会表示，草案伫行政院已经完成2/3的审查，会伫这个会期送入去立法院。记者综合报道。即摆的台湾已经是超高龄的社会啊，所以这失智症的照护呢，也真做是真大的议题。目前咱国内失智的人口是要40万，调解立委是提出真济版本的失智症基本法的草案，主张应该要设一个专职委员会。台湾进入超高龄社会，失智症人口嘛一路增加。卫福部推估，目前失智症人口要临40万，到民国124年会超过58万。为着应对背后正大医疗照护成本，加上国内较大也无专法应用，立法院调解党团前后提出3个版本的失智症基本法草案。这个法定进去之后，那么对于我们当然要比我们现在以这个国家的这个政策纲领。加上目前的各个法规所含纳的，应该要更
具全面性，所以它的立法的过程，我认为它是需要更严谨。下个月啦，我们就会发布了。那我们会继续纳入这个长照3.0里面继续来推动，会进入到3.0的这个方案里头。目前条约有几来版本，拢主张行政院应该设专责委员会，建立跨部会机制，由行政院长做调集人。卫福部是解说，已经为115年开始推动失智症防治照护政策纲领3.0，结合行政院12个部会，佮加入行政院长期照顾10年计划3.0。由行政院副院长亲身督导整合，甲立委目前提案相呼应。不过，敢应该立基本法的强化作为，是保持尊重立法院决议的态度。国家的预算如果没有新增的部分，那就是互相排挤。部长没有关系，那个失智症基金我们可以。第二个呢，我们的长照基金按照我们现在的成长的推估，因为一开始的资源部件比较慢。针对专法，敢应该另外编预算，或者是基金推动？卫福部强调，目前估算即卖的长照基金一直到2035年拢有够支用，应该审慎评估用途差别甲互补性，避免资金相互排斥。另外，针对失智症人口统计的质疑，目前正咧整合9大系统，目前会当掌握30几万人，减少相关单位的资讯落差。记者综合报道。这民众去到山区活动出事故的形态已经愈来愈复杂啊！内政部是来举办安全检讨会，希望透过强化搜救体系，加强爬山的观念，来建立一致性的管理规范。打包在里面来去做一个搬运，那除了水平搬运之外，它也可以做吊挂。介绍会当卷起来软桥，互搜救人员较方便查咧。若是伫咧深山林内拄到有人掉伫咧内底，就会当舔开，甲人固定伫顶头，搬落去山骹，也是请搜救直升机来载，互救援更较紧。给13个经常性执行山域事故救援的县市消防局。依照他们辖区山域救援特性的需要去购买。山区的活动人数是愈来愈多，内政部除了补强地方的搜救设备，考虑到事故发生的形态愈来愈复杂，就来举行山区活动安全的检讨会，希望当加强搜救体系运作。可能今年需要在处理的救援人数也会介在500人到700人当中了哈，所以我们还是呼吁，就是未来如果要到高山登山活动的时候呢，一定要按照我们国家公园的一个方式。内政部就统计，2015年到2025年，山区的事故为无到200件，增加到500多件，事故的人数嘛增加到700多人。所以建立一致性的山区活动管理规范是介重要。我们跟全民运动署来讨论如何规范这个山域的一致性的，因为登山是一种运动，就反而风险管理的意识。那很重要的第一步就是要带定位器，你要知道怎么求救。一直在推测山区活动安全的公民团体是呼吁民众，若是要爬山，就要对山区有基本的熟悉，唔通拢无了解，未清白就走去爬。若是掉伫咧内底，唔让大家烦恼，嘛会造成救援资源的消磨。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先来看，有7个辽国人呢，5月19的时阵是入去一搭石洞想要来乌金马，结果煞因为熊熊落大雨做大水，所以全掉伫咧石洞内底超过1礼拜的时间。加在即马救援团队已经成功甲其中5个人平安甲救出来，目前还阁有2个人失联。5月27顺利找到受困的5位辽国村民了后，泰国救援團隊第一時間對外發布影像。ครับตอนนี้ผมเบนนะครับมิโกะนะครับได้มาเจอ5คนลาวแล้วนะครับทุกคนปลอดภัยดีนะครับเดี๋ยวเราจะทำการช่วยเหลือต่อไปนะครับ泰國救援團隊的領隊也真歡喜。16:30พบเป้าหมายแล้วนะครับตอนนี้พบแล้วนะครับพบแล้วเดี๋ยวทั้ง5ท่านนะครับอีก2ท่านยังต้องตามหาต่ออีกนะครับพบแล้วครับเดี๋ยวอัปเดตอีกที这站辽国石洞受困的事件发生在5月19至20時間。辽國中部賽宋本省一搭較壓貼的地下石洞，是廢棄的金礦石洞。7個村民為着烏金馬甲走找食食入去內底，也毋過山區熊熊落大雨，引起土石流，土埋甲出口攏塌掉咧，互7個人掉伫內底。另外一個村民有成功走出來，而且去報警察討救兵。除了辽國當地救援組織，泰國救援專家捌參加2018年石洞救援行動的芬蘭專業創
水员米可帕西等等，也伫第一时间赶赴现场救人。因为辽国石洞内底真矮真歹行，上矮的所在悬度敢若50至60公分，大多数时间救援队员必须爱伫个充满土霾的空间内底用爬咧行动。也因为现场积水也未完全抽干，而且面对特异技术的考验，救援队员若安达已经找到的5个人，也若继续搁找出另外2个失踪的村民，希望有奇迹出现。公司新闻景元庆编译。来看Samsung的电子工会呢，是通过上新的薪资协议，成功来避免48000人罢工的危机。这个记忆体的晶片部门，也阁有部分员工呢，是会当摕到1300万的奖金。那另外一间晶片大厂 SK 海力士呢，今年第一季这财报利润是赚5倍，市面的价值已经超过美金1兆。Samsung 电子两大工会27以74%的支持率通过一项薪水加奖金的协议，化解48000位员工本来按算18天的大规模罢工危机。Samsung 的股价是大起，虽然罢工结束，不过分奖金所伫内部引起分配无平均的争议，因为全世界 AI 技术建设投资真多，晶片部门真趁钱。所有员工会当摕到差不多是一年薪水50%的现金奖金。迄伫上侪记忆体晶片部门，一个人分阶段摕到营业利益10.5%的另外股票的分红。绩效较好的员工可能会当领超过40万美金，差不多代表1300万的奖金。不过，晶片代工也有消费电子这寡其他部门的奖金是差真多，互一寡基层的员工讲真失望，心情真歹。Samsung 主要对手 SK 海力士，同款因为 AI 热潮，27的股价也大起，市值第一遍超过1兆美金。第5个吹打 Samsung 了后，成做韩国第2、亚洲第3间调研企业。南韩的股市成做全世界成长上强的股市之一，去年的起榜76%，今年敢当起榜有98%。27韩国的综合股价指数收伫8228点，搁再创历史新高。另外，中国的科技业者华为第25发表半导体技术新突破的套定律，跳出摩尔定律，提出用时间微缩取代几何微缩，用逻辑凹塔的技术압缩信号传播的延前，提升晶片的效能，解决因为制裁无法度摕到上先进攻击技术拄到的物理限制。Kirin 2026 going to market later this year. It marks our first ever successful implementation of logical folding. 华为讲，因已经设计并且量产381种具有套定律的晶片，到2030年套定律高端晶片会让达到1.4纳米制定的同款水准。消息传出了，和中国半导体市场的大工领头中芯国际股价伫即天起2成。公司新闻施惠中编译。好，来看这6月还未到，欧洲呢就已经开始咧大热。除了这法国甲英国冠军创纪录以外呢，即马就连西班牙甲葡萄牙也提早迎来40度的冠军。也因为这天气实在是伤热，就连南欧的这个意大利也有真侪城市冠军是超过34度。就算讲凊彩跳落去水底，也是违法的。这2个高中生也是跳入去巴黎圣马丁运河咧耍水，而且后壁阁排规定人伫咧等，因为这几天实在是伤热。英国、巴黎5月、6月温度上悬来到20度到23度左右，不一个即马煞超过30度。La police est passée, mais il n'y avait pas énormément de répression, donc ça qui était cool, juste des rappels. Il n'y a pas eu d'interpellation et moi je trouvais ça plutôt assez sympa. 联合国气候变迁纲要公约执行秘书27表示，西欧热乎乎的天气，若气温破纪录，而且显示气候危机正在加强。规个西欧因为热气大调咧，予5月天气就像热人同款。英国嘛拄到有史以来上热的5月，英国政府就讲，为热是开始以来，已经有4个青少年因为毒水死亡。意大利伫咧热节，北部、中部足侪城市高温嘛超过34到35度。西班牙南部内底陆地温度阁飙到38到40度。也那葡萄牙最近是因为受到北非热气团影响，5月底提前有35度到40度的高温。Acho que isto tem a ver com as alterações climáticas e o facto da poluição ser cada vez mais elevada e nós temos que ter atenção a isso se queremos preservar o nosso planeta. E acho que isto vai ser cada vez mais recorrente a partir de agora.
e provavelmente vamos ter temperaturas até bastante mais elevadas que estas. 嘛，因为这款赤炎炎的天气，伫咧廿7、10外的无家者伫咧巴黎街仔头抗议，要求政府增加收容所含紧急断眠床位，互因会当应对西欧唔捌看的高温。公司新闻新乐培编译。继续等来关心，咱总统赖清德呢是去参加 AIT 举办的美国独立250周年的纪念酒会，伊是提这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的自传，互 AIT 的处长郭立言，请伊搁转送互美国总统 Trump。伊嘛希望讲未来呢，这台湾甲美国伫咧半导体产业会当愈来愈密切合作。亲身参加美国独立250周年纪念酒会，总统赖清德致辞的时表示，250年前美国人用真大勇气创下追求自由的历史纪录。今年也是台湾总统直接民选30周年，伫30年前，台湾人也真有勇气，唔惊中国飞弹的威胁，用选票打造台湾，确立国家的未来。赖总统带来3项礼物，包括来自台南的美国国旗色的兰花，有印250的台湾点心鸡卵糕仔，也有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的自传，回应美国总统 Trump 讲的台湾偷摕美国晶片事业迄段话。这2本自传里面充分记载着台湾半导体产业是如何发展的。如此一来，他会对台湾的半导体产业更了解，未来台湾跟美国的半导体产业、人工智慧的发展的合作一定会更密切。AIT 处长郭立言在致辞的时，也讲到张忠谋伫美国甲台湾两边拢有打造半导体的事业，和美国甲台湾伫科技供应链深度整合，而且伫先进制程甲设计领域共同引带全球。张忠谋也来到现场，甲郭立言小可讲一下。郭立言也分享美国第2甲第3任总统杰弗逊甲亚当斯的故事。These two men, our second and third presidents, were once bitter political rivals who even refused to speak with one another. However, they reconciled later in life, exchanging letters about the nation they had built and the future they hoped they would achieve. They died as close friends on the same day, July 4th, 1826, exactly 50 years after the founding of the Republic. 郭立言强调，勇健的民主制度无需要所有的人意见拢相同，政党的死对头也会当为着国家和好，透过民主坚守自由社会的核心价值。这是 AIT 头一届伫咧内湖总部举办国庆酒会，规模比英国还阁较大，包括赖总统、立法院长韩国瑜甲各国驻台代表拢有出席。国民党主席郑丽文有提早到场祝贺，毋过伫咧活动开始之前就离开，甲赖总统等各国政要无公开的互动。记者综合报道。第79届的世界卫生大会伫台湾时间5月19伫瑞士的日内瓦来开幕。咱卫福部长赵宗良是带团去到当地来举办4场的论坛，展现这台湾 Can Help 的这个重要角色。今仔日总统赖清德也伫咧总统府来接见这个世卫行动团，卫福部长赵宗良有发表前往当地的心得。30家左右的这个包含医疗体系跟业者在现场以实体的方式展现，所以不是只有在论坛上面去论述数位医疗、这个数位健康在台湾的发展而已，更有很落地实作的方案，在旁边的场地就可以互动沟通，所以这个获得很大的回响。赵总良是有讲到，伫咧瑞士当地所举办的4场论坛呢，这内容是包括着数位健康、人工智慧、安怎来强化癌症的防治，也有台湾伫咧全球这消除死刑的感染这个行动当中，到底是安怎提早5冬来达到 WHO 所设定的目标？这全部拢是靠政府、学者、产业甲民间的这个关系，台湾才会当建立一个有韧性的健康体系。另外，伫咧高雄是有国小的老师呢，哪像是因为这管教拄到问题，全行底路。针对这个事件，这教育部讲已经有成立咨商的辅导，也有校园专案小组，要来帮助这个老师、学生，也有家长。有教师团体呢是要求这政府在建立心理支持的制度，帮助这学校来处理教职人员受到不当对待的这个状况。那准学生是长期安尼干扰教学，安尼就令家长也着强制配合辅导。
高雄一个资深老师，2个月时在校内行底路，那亲像是在管教学生甲生活中拄到困境，详细原因也同在厘清。2个有教师团体召开记者会，指出现代社会因为家长工课无用，致使家庭教育失功能的状况变严重，加上即卖家长自主环境强势，嘛造成过度插手班级经营，致使真侪老师想要管教学生，煞惊红豆素真失志。无力管教其实也是一个很重大的国安问题，为什么？因为如果老师都没有办法在学校里面教孩子的时候，我们的整个社会是会完全崩坏的。全国教师会也指出，老师面对压力，也有校方人数和教师心理支持制度的欠缺，因也提出3大诉求，要求政府建立心理支持制度，甲教职员校方安全防护指引，协助学校处理教职员受到不当对待的状况，嘛爱受儿少法订定家长的管教责任。若准学生长期感召教学甲老师，也要求家长强制配合学校的辅导管教。儿少法正在修法，能够针对这个部分明确的把对于孩子的管教的责任义务，尤其是责任的部分，属于政府、学校跟家长要共同能够去协力的那个苛责的一个条文，能够明确的订定出来，不要再让我们基层老师在冲突的第一线去承担绝大多数的责任。那教育部是回应讲，目前各县市都有老师自上辅导支持体系，来协助老师在面对工作压力甲身心困扰。未来继续辅导地方政府落实制度。针对这届的事件，教育部讲是已经有成立自上辅导甲校方支持专业的专案小组，来协助学校师生甲家属。记者卢尚珠、郑俊佑台北报道。另外来看台南一个77岁妇人人赛车的时失去控制，先去弄掉2台车，佮弄入去人的车厢内底，才佮驶出来弄这个安全岛。除了是车顶2个人以外，其他呢拢无人受伤。那到底是这个操作无细腻，也是讲驾驶身体无爽快？这是要搁来等待警方的调查。27晚到台南市北区的中华北路，一台轿车一路北区弄入去车厢内底，附近的民众听到嘣一声，拢走出来看。过无20秒，这台车佫冲出来弄安全岛，路尾才佫北区停伫咧路中。这台车甲车厢的大门弄歪去，玻璃破去，冷冻厨火架嘛弄甲歪高起出，凉水四手啊落甲规涂骹。店内有民众甲规个过程看现，加在人闪距离，不如个行一个真正力。我都停车，互迄台车弄啊密密麻麻。你人够安那无？我无安那，我就是无安那，我就是。是啥物状况？是安那？我就唔知，我就伫内底啊。向弄入去。弄入去，佮你啊旋转，佮弄出去啊。只是先撞那边的车子，然后佮倒退路完陈家瑞，陈家了停一下，佮转头佮来弄这边。我伫遐想讲，伊会弄啊，我遮互阮逐个爱白叫无。民众讲赛车是坐过人，车厢是伊弄掉的第2搭。警方也证实，赛车是77岁姓王的负责人，车顶有载一个人。因伫车厢对面车路先弄掉2台车了后，才佫北区弄入来车厢。加在除了驾驶甲先客2人以外，无其他人受伤。警方讲，因为是坐过人赛车，到底是一时紧张袂顾环境，还是身体无爽快造成的，佫需要等待进一步的厘清。经查无酒驾情形，案由本分局调查处理中。警方表示，77岁姓王的驾驶驾照无问题，不过若照交通部上新的规定，对31起除了驾照审验的年纪降到70岁以外，75岁以上的驾驶驾照3年爱审验1届，佮爱通过体检、认知测验，参加2点钟的讲习。希望透过新制度，会当提升坐伙人赛车的安全性。记者李新武、柯江如、柯昭阳台南采访报道。讲到这交通安全来看，民间团体呢是来发表一份2026县市首长候选人交通改善承诺的白皮书，因是来提出5大诉求，要求这候选人都要公开来签字，承诺会改善交通的安全，包括着人行道的建设，也有改善偏乡的公共运输等等。2016年9合1选举，第11月28就要投票。国民党嘛已经开始杀人选拼选举，拜是有关心交通安全的民团，伫立法院门口发表2026县市首长候选人交通改善承诺白皮书。讲根据交通部的统计，台湾当年有3,000个人因为交通事故死亡，平均每天有8个人牺牲。民团甲县市选举候选人提出5大交通改革诉求，希望因会当承诺改善交通安全。2030年以前要让12米以上的道路必须要有人行道，然后第2个是我们现在的通学区只是挂一个牌子，我们希望通学区能够有实质的实体保护、实质的保护。然后第3个是我们希望说我们的道路工程设计
能够迈向现代。最后2个分别是说，要照顾到我们偏乡的孩子，必须要解决他们移动贫穷的问题，要让每个小孩子都拥有他们应该要获得的受教权。最后一个是大众运输的完善，必须搭配人本街道。另外，根据统计，去年国内0到14岁儿童交通的死伤人数比前一年增加1344人，甚至台湾交通死亡率比日本、英国更较高。民团嘛呼吁校区周边的车速要降低，建立实体移动人行道，让囡仔有安全的道路空间。台湾的交通事故的死亡数呢，是其他国家的好多倍。那我们做了一个对照，我们做了一个是出生率的一个状况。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国家出生率是台湾的倍数的。好，所以我们真正的是来到了所谓的生不如死的状态。民团讲道路安全若无解决，台湾酒驾问题会愈来愈严重。呼吁高学历选举的候选人，就要公开占字，承诺改善交通安全，而且要提出具体时程甲做法，正改善用路环境。记者郭正王志光台北报道。台糖伫高雄小港的社会主体呢，昨暗时雄安尼弹警报，有真侪人拢互惊到。住户是反映讲，这警报器实在是伤过敏感啊，这已经毋是第一届安尼啊。那业者呢是表示讲，昨暗这个警报器是有人无细力去甲当着的。那这个敏感度的问题，已经请专业的公司来甲检测调整。走廊传出警报声，不过煞也无看到火焰。27半暝晚11点，高雄小港这搭由台糖兴建委托八组代管的客户存款主体，无缘无故一直响警报。不过遐个住户表示，这已经不是头一届啊。我在这边遇过差不多4、5次哦，这个月应该就两次左右。一个月应该有3、4次吧。有时候清晨7、8点也会。住户怨叹讲，厝势加管理费要万外箍，不过警报器技术是伤敏感，若是部分住户有违规食薰，也是用电器造成烟雾的时就会响。有当时连空间伤过担心嘛会响，和住户对这个警报是有够深的。如果之后发生真的有火灾的话，大家就不会真的往下，就会觉得哦，好像又是。误判。这栋社会主体是无烟大楼，而且拢是套房，无抽油烟机。代管业者表示，所有有写明禁止食薰，也是使用落火，不过也是有部分违规的状况。若是真正的警报是住户无小心去试掉的。他跟我们道歉说不好意思，他去误触了那个紧急按钮，导致整栋的一个消防做动。因为过去的案例就是很容易是很灵敏的触动。好，所以消防队这边跟我们的配合都还蛮密切的。那第一时间消防队其实时候就到了。面对住户怨叹警报伤过敏感，业者表示已经请专业的公司甲原厂来检测调整。今年因为伤敏感来黑白响的件数已经减少，若是佫有类似的状况，会佫甲厂商建议伫安全范围内佫再调整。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让愈侪囡仔会当接触到这个传统戏剧，台湾戏剧中心呢是来举办头一届的儿童戏剧艺术节，有9个剧团来表演。传统艺术中心嘛希望讲，借着这儿童布袋戏剧本创作推广计划，会当培养愈侪少年观众，也佫有创作者。把戏剧的脚步手路放入去买戏。表演团体创造焦点，用新的演出形态来讲花木兰传奇。今年国立传统艺术中心要举办头届的儿童戏剧艺术节，邀请9个剧团，要透过马戏、布袋戏、歌戏、舞台剧等等，用传统结合当代表演的形式。这剧团拢希望让囡仔有新式的剧场体验。这出戏特色呢，就是有咱的母子偶，啊，还有咱的这个芝麻街的手偶，啊，还有咱咱传统的咱一般的布袋戏，啊，还有这个袜子偶，啊，这样样等等这种的无同款的形式来融合至咱这出的舞台顶悬。啊，你若看到啊，比如讲，阮去花园9曲桥哦，足传统的对吧？无。阮去捷运站啊呢，爱互你看怎哦，小朋友有感觉到跟我的生活很接近。主办方表示，这届儿童戏剧艺术节在题材甲内容拢有创新，譬如讲当大人、网络交友、自闭症、校园霸凌等等，希望会当愈挖近囡仔的生活。儿童戏曲它某个程度上来说，或许是一种年龄的分级。我们希望为现代的小朋友们写一些适合他们看的戏。然后替他们找到他们现在面对到的问题。儿童戏剧艺术节自6月27到8月16会办伫台湾戏剧中心。团艺中心嘛期待透过甲儿童布袋戏剧本创作推广计划的结合，
毋但牵成儿童戏剧的创作，也希望培养更较侪囡仔、少年、大人加做戏剧的观众。记者郭玉琪、林秀凯台北报道。来看这美国政府伫美东时间5月27日是伫联邦公报来公开检阅这个网页的预告，讲最近会正式来公告这台美投资 MOU 内底所讲的，互台湾非半导体232关税优惠措施，预计是对今年5月初1日生效。行政院今仔日早起是开记者会来说明上新的进展。生效的优惠关税。大致和欧盟、日韩所取得的优惠待遇是一致的，所以我们相信，新税率生效之后，将有助于我国提升相关产业提升海外的竞争力。根据了解，这汽车的零件也佮有车壳，甚至是灶卡的这个镀柜等等呢，这个税率拢会调降是变做15%。另外，航空器的这个零组件内底呢，钢也佮有阿鲁米，也佮有铜，加一寡周边的产品，会当免除232关税。行政院是表示讲，这是有通帮助提高台湾相关产业的海外竞争力，未来嘛会当扩大布局这个美国的市场。另外来看，美国太空总署 NASA 呢4月是来成功执行阿提米斯2号射月球的这个任务。今麦因也宣布，这月球基地3阶段的计划。第一阶段是甲这民营的航太公司来买月球的登陆器，也佮有月球地形车甲无人机。上紧今年秋天就会发射，继续来探索月球。美国太空总署署长艾萨克曼日来召开记者会，除了说明月球基地3阶段的执行时间表，嘛宣布第一阶段的月球基地计划采购内容，包括月球登陆器、月球地形车、甲无人机这些设备，分别由那些起源在内的4间民营航太公司提供。整体计划2026年秋季开始到2029年，透过25届发射任务，陆续把这些设备运到月球。Now, Moonbase 1 will be the first privately funded lunar lander mission in history. The Blue Origin Mark I Endurance lander will deliver multiple payloads to the Shackleton Connecting Ridge, a strategic area of the lunar South Pole. Moonbase 2 and 3 are targeted to launch before the end of 2026. Now, these represent the first of more than a dozen missions we expect to announce through the balance of this year as we return, build the base, and never give up the moon again. NASA 全速推进月球计划，除了希望赶伫总统川普2029年卸任进前，和美国人搁登陆月球，更较大的企图是超过中国。中国计划伫2030年进前派人登月，25新洲23号早发射成功，加3太空人送去天宫太空站，其中1个人会停留1年，渴望创下中国留伫太空上久的纪录。依照 NASA 的规划，美国伫2030年进前会伫月球建造半永久性的基础设施，包括核能甲太阳能发电设备。2032年进前实现人类定期甲常态化运作的目标。With Moonbase, Artemis astronauts will stay longer, explore farther, and conduct the kinds of science that advances exploration itself, understanding how humans operate off-world, how we build infrastructure, and how we prepare for Mars. NASA 的太空探测任务完有新进展，做过超过40亿美金的罗曼太空千里镜，有比哈勃近1000倍的扫描速度，会当帮助科学家观测宇宙暗物质。计划伫9月发射，展开5年的观测任务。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下晡半的天气，稍后咱继续甲时间交互糖啊。今仔日台湾各地还阁有平雨，是侪云到好天。透早中南部沿海地区会有南山日渐阵雨，大台北、南部内陆甲花东中国有局部37度左右高温发生的几率。金门甲马祖是会有局部日渐阵雨，也是雷公雨。
上就是这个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同一个时间咱再相会。Thank you.